幽兰，老风琴，此何必远山林。一片曲，满堂琴，敢言天下不负卿。一生难随凌云去，长路且歌且前行。今朝大醉三千梦，今夜孤影白月明。光阴线霜花里，转地了冷露。钟声响，天地明，可还能阻故人情？是是非非斩不断，全当浮云绕衣襟。不过江湖三两事，当初大剑亦可平。少在这里大放厥词了，要赌就开始吧。好，那我就开始了。猜吧，大还是小？1000万原石，要大。你确定吗？我非常确定。怎么样，到底是大还是小？什么？竟然是3:1。真可惜啊，你猜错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可以啊，你的本事倒是不小。这1000万就这么输了？啊，这下我们赌方算是保住了。他果然是穆家的贵人。喂，去收钱了。是，叶长老。可恶啊！哼，你肯定出老千了。我师尊的推演不可能错的。小子，这话可不能乱讲，要不你来摇头子。我来就来。哼，真是个废物，一点激将法都受不得。这次可是你亲自摇的头中，可不能再说我出千了。1000万我还压大。哦，你确定吗？确定。师尊，那我开了。等一下，小子，倘若这局我赢了，我不要你的原石。哦，那你想要什么？你的真火。哼，1000万原石就想赌我的真火？你当我是冤大头吗？不够的话，我可以再加。不用加钱，加一个巴掌就行。这一局你若输了，就让我扇你一巴掌，可好？上一局他只是侥幸赢了，推演之术没人能比得过我。叶晨，你找打！不知前辈可愿接受这个条件？反正输的人会是你，我又有何惧？无边毒，爽快。喂，可以开了。223，不可能啊，怎么又是小？小子，你到底用了什么伎俩？我的推演不可能错的。事实摆在面前，菜就多练。这次你们不仅要交1000万原石，您还要让我扇一巴掌呢。小子，你敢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前辈该不会是想要耍赖吧？在座这么多人看着呢，你一代宗师可要说话算话呀。就是，您好歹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怎么能言而无信呢？你们再给我废话一句，信不信我先给你们一人一巴掌。前辈，不想挨这一巴掌也行，只要交出9000万原石，此事便作罢。9000万？叶晨，你怎么不去抢？要么交出9000万原石，要么挨我一巴掌。你，小友，做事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嘛。是啊，小友何必那么较真，不如卖老夫个面子，此事作罢，如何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你的面子值9000万吗？你，好小子，有种！
没想到前辈交友甚广，这么多人都为你说情。你知道就好，这下怕了吧？既然两位这么讲义气，那不如把9000万凑出来如何？我今天出门比较急，身上没带钱。我的钱都是老婆管着的，也没钱。看来前辈以后交友还需谨慎些。别废话了，要答便答。那我来咯。你这小子下手真重啊。哇，手都麻了。叶晨，你竟敢真的动手。别叫，是你师尊自己同意的。你幸亏你师尊是黄境强者，若是准黄，没准我一巴掌就打趴了。叶晨，我要灭了你。放肆！给我一块殒命吧。呀，这师尊，师尊，你没事吧？前辈这是作甚？你叶晨，你敢和我赌命吗？赌命而已，有何不敢？没想到这场赌局竟会演变到如此境地。圣主，压大还是压小？啊，恐怕要让前辈失望。天哪，他们这是在干嘛？一二二，看来这一次也是你输了。不可能，绝不可能。既是赌命，那便拿命来吧。加更了，惊喜不断，天武帝尊要加更了。加更日期请关注下方时间，锁定优酷，敬请期待。杀了陈雷长，你这挨饿是个习惯。落樱花剑阵，这可惹不起。那我就算死，也不会死得这么窝囊。